很可惜的，这16年来哈，我们好像这个老屋的拆除哦，还是持续在进行哦，并没有因为这个我跟阿斌我们之前的那个苦力群时代哈，这个努力保存下来的这个日茂行好，这个事情让所有人对这个老屋的保护呢，得到一个觉醒，或是得到一个认同。在1980年代，鹿港正式进入了这种比较本土化的路线，尤其是李登辉执政以后，然后就慢慢的会有保存区的指定，然后一些古迹的指定，然后一个一个慢慢的修。那到了2019年，文化部还把观光这件事情列入文化基本法里面第18条，也就是文化这件事情本来它只是纯粹是一种文化保存或是文化发展，它并不会想要去寻求这个自偿。简单讲，就是要去文化要去赚点钱来维持这种文化发展的平衡。所以以文化为基础发展观光这件事情，就确定在台湾是必须被执行。一边嘛掉一坑的，一边较细坑啦。我这做好啦。你甲看迄平面有吼，你甲看卖，伊即摆遮咧流，你会使，我头唔来遮叮当，遮叮当会流落来。这个太，这些空间都太有趣了。你的做法是要拿迄个协调在这种新旧，还有他们业主的沟通。能留就留啦，都尽量保留啦。文资0.8的概念就是能留就留啊，不要去做太多这个所谓的新的仿作啦。不要太多这种东西。这就是老鹿港的一个模型啊。那老鹿港的这个模型做出来之后，发现一个事实。我们把这一些房子调查之后，利用这个地籍图，然后把这个模型做出来之后，发现这个有被划定为文化资产法定的，就用红色把它点出来；然后有被用都市计划划定为国际保存区的，就用绿色把它表现出来。后来发现，这个整个老鹿港被保护的这个面积啊，可能不到1/10啊。像这个白色的这个部分，几乎是没有人管的。那谁管呢？就是都市计划。它就可以按照那个建蔽率跟容积率去盖，那只要它符合这个法规，那你当然就没有话讲，说我可以盖一个玻璃屋啊，我可以做一个丑八怪，你也都管不了我。只要我建筑师说这个不会倒，然后通过这个建造的核发，那我就可以拆掉老屋就做了。那这个都市的混乱就会因为这样而生。那会提出文资0.8这个概念之前，希望说，第一个，我们文资0.8，我们是希望整个老鹿港这150公顷，在还没有被拆除的这些老屋，应该可以用准文化资产的角度来保存它。所以，我们是希望这个民众可不可以自己认为是，就民众自己有老屋的人，可不可以自己认为，自己的老屋也是很有宝贝，然后也是很可以为鹿港的文化资产贡献出一个文化氛围。鹿港就是因为有这样的错综的老屋，然后有长寮街屋，有渔村三合院，它在这个形塑鹿港形塑台湾的这个一开始的早期的移民的生活空间的时候，它是非常能表达出当时的环境的。所以当时我们就提出文资0.8的想法，就是用准文化资产的模式来做。希望说，为了要让现代人可以住在一个古迹里面，住在一个老房子里面，它应该可以20%调整成现代的生活模式，也允许它有空调，允许它有 WiFi， 允许它有现代化的卫生设备。摸一下这个，看起来是不是很脏？我没有说很脏，就是你有真的看起来很脏，你有那个回，它是仿旧的啦，是不是？真的有带我回到那个很小的时候。我们现在看到左右两边的有路轩跟义和行我们的姚林街17号、18号就是我们姚林街最精美的2栋的店屋基本上这是鹿港老屋青年化的一个非常典型代表，就是苏基呢跟永轩、文章，我们几个人以前为了抢救日茂行的时候，曾经创了一个鹿港发展鼓励群，
就是我们用年轻人的角度重新来诠释鹿港。那现在经过了10几年以后，又有下一代更年轻的鹿港人回来。那书记带着这些鹿港人呢，这间本来是一间破破旧旧的老房子，然后呢，他就自费掏腰包掏了200多万，对，然后呢自费把它整修起来。这个鹿港确实是一个台湾非常珍贵的资产的所在。那这个资产的保存，其实它是需要很多人的共同的投入。在过去的10几年，点点滴滴，尽力去保存了我们鹿港的一些老宅，以至于今天我们还有东西可以看。所以我们首先真的要谢谢他们这几年来的努力，把他们的青春岁月都放在这里。看一下陈文彬的头发上面也有白头发。鹿港其实面临一个很大的挣扎如果说台湾的这个文化的资产需要被保护，那我个人认为不应该是保护个别的文化资产，而且像鹿港这样的一个老都市，应该是整个老都市都应该要被保存。那当然，总统也蛮认同这样的一个观点，他也讲出了这句话说。看到鹿港就很像是一个破碎的历史感那这个破碎历史感来自于台湾整个都市发展的这种发展的混乱。鹿港的文化观光没有办法扩大的原因是，第一个没有办法留住过夜经济，也就是说大家来玩可能都2个小时就拍拍屁股走了。很多朋友都说鹿港没有什么好玩的2个小时就看完。我常常回答说，我们在这里玩了20-30年了，应该都有很多事情我们不了解，并不是那么简单。鹿港有那么简单，就不是鹿港。当我觉得应该要用组织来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就发现我们可以运用自己我自己家族的一项技术，就是我爸爸、我爷爷跟我曾祖父在鹿港其实修了蛮多的房子。当然我在台中市政府也做建管，所以我很清楚有很多的这个建筑法的这个观念跟建管的观念，我必须可以把它带回来家乡，然后也知道要怎么去处理跟官方的关系。那也就开始就很勇敢的去提出说，我想要回来修100栋老屋的这个概念所以我们第一个在2013年做出了一个鹿港第1家的背包客栈。那个时候鹿港人连背包客栈是什么应该听都没听过，而且台湾应该是从2008年才开始有背包客这件事情。开始在流行那年我们2013年做，已经是全台湾已经流行大概5-6年的时间了。但是对于背包客这件事情，还是一个非常陌生的一个名词。我们就跟年轻人讲到，我们现在有很大的一个能力是可以没有很多土地空间出来。那我是希望可以找到100个空间。那至于这100个空间的经营，就要靠很多年轻人来帮忙，因为我一个人也不可能分身成100只手去做100个事业。这是很困难，所以后来就不断的提出，我要修100栋老屋，找100个年轻人来做100个创业的故事。那到目前为止，已经2022年了，目前我是接到第51号的老屋，所以已经过一半。其实是我从来没有说我要在20年内修100栋，我从来没有讲过。只是记者一直问我说你大概这个要修100栋要花多久？我说我是觉得这100栋可能不是都是我修，但是我认为20年内应该会出现。后来就媒体一直讲说许书记20年内想要修100栋，可是现在看起来好像也不无可能，因为我花了9年多快10年的时间，已经超过一半。未来应该速度还不会变慢，就应该会变快，不会再变慢。但是这个也不一定，搞不好我们的心力或是大家对这个社会的认同，是不是会一致性？那我们当然是期待它是有机会。在我们这一代总是有一种感觉，就是台湾好像是一个不是国家的国家它没有自主的主体意识。那鹿港是一个很重要，台湾最大族群所谓汉族移民的在海外的一个根据地。从李登辉时代到现在，一直有在讲要怎么本土化，要怎么样台湾的主体意识，甚至上纲到台湾要自主独立成为一个国家这样的一个论述里面。其实台湾要成为一个国家之前，我觉得人民必须要对自己的土地有热情，然后对自己的文
化有热爱或是有信仰。好，那这个文化的根源是怎么处理？怎么把它变成一个台湾的主题文化？我认为鹿港在这方面应该可以做出一些贡献。所以当时我就觉得，应该不是在鹿港只是保留几个古迹点，而是应该把150公顷的老鹿港，大概4695栋的老房子，这个街镇结构是属于人走路的这个结构，要完整保留下来。这样你可能知道，就是台湾在300年前第一代的移民来到这里所住的环境，在这里面找到自己作为这个本土居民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立足的根本。